2只那个蒜香排骨，今天给他做一个蒜香排骨，先煮个饭。哦，植物也可以这个牌子。3条排骨。放点粉粉，放点水，给它洗一下，泡个15分钟。蒜香怎么能少了蒜米呢？加点水。等一下，我们用这个蒜米的水来腌，给它沥干水分呢，给它腌一下，来点盐，豆，来点，蚝油来一点，生粉。腌得了。捞一下，等一下再给它炸这个火。好了。OK， 这个蒜米不要浪费啊。好香。放了多一点点盐了，是不是？那你就多吃点饭和多喝点水哦。哎，不是，要拿手。这个，这个是姜。这个啊，好不好？这个也是。对。来。好像是的。哎妈的，先去倒水呀。来。哎，可以了。香的啊。真好吃。我帮你打点水啊，好不好？好咸的。水做好了，不要了，做好了。那你不给爸爸做啊？不给爸爸做啊？没事的，进来嘛。不用换小姐姐呀。小姐姐吃饭。那姐姐吃饭没有？没有。我还没吃饭。那我打饭给你，打饭给你们吃，点饭吧。不吃。啊？我不吃啊，那吃过。书包要比你重吧？你都1年级了。我1年级，我6岁半。哦，是吧？我家姐姐也是6岁半读1年级的，但是我牙也很小。我都没画牙。你牙齿好好的哦。下次要吃快点的嘛，姐姐来找你玩。玩都不吃。好了，时候不要洗碗了吗？还有一点。好嘞，姐姐先上去。姐姐在下面等你啊。快点啊！
看你不快点吃啊！好。你用手的把碗拿起来。拿碗起来拔。好了吗？好了，我再拿。好的，等你，等你。要吃饱了。好的，去吧，去散步吧，跟着娘去散步吧。他们那个。我们要去洗碗。要洗碗是吗？饭后洗碗。对不对？最后你自己洗啊。怎么洗？来，拿这个洗。对了。洗刷刷，洗刷刷，放点洗洁精啊。洗刷刷。来，洗洁精。拿那个刷你的碗，快点。这样就得了嘛？要洗干净了吗？他怎么还不等？他怎么还不等？得了，冲干净得了，来去吧。得了，妈妈放上去就得了，去吧，去玩，去跟姐姐玩吧。今天你的鸡鸡了，吃得快了。啊，吃完了。好了，拜拜。刚刚。快点去玩啊！走了，游乐场去啊！小朋友，你们知道什么是 OK Go 吗？OK Go 就是勇往直前的勇气，嘿！这颗星星在我心里发呀发呀啦，每天我都为了它更加努力呀，爸爸妈妈是一个梦想的伟大，兄弟姐妹一起去。OK Go 来吧来吧 ，OK Go 来吧来吧。要坚定我们此刻的想法。OK Go 来吧来吧 ，OK Go 来吧来吧，鼓起了爆发。OK Go 来吧，OK Go 来吧来吧，要迈出自己的大大步伐。来吧 ，OK Go 来吧来吧，别再偷偷来啦。这是午饭，睡午觉，好不好？好。还要，那要休息啊，要睡觉啊。
我们车回家晚点回来啊。先回去。晒了。来点掌声！哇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上货啊！马上又有的吃了。哇，疯了！大家不要动呗，阿弟啊，这个那真。哎呦，哥哥手瘾啊！这小鱼也可以喂狗啊，是不是？你看我也像鱼了。像的能一样啊！这个小的哦。我不想钓草鱼了，钓累了。钓点小罗非，喂狗也好。丢下去，太小了。黄黄的是吗？
这个不是技术，这是勾上来的。搞得都不想拍了，终于。搞得我都不想拍了。哎，得了，最后一次，拜。我去熏老鼠嘞。老鼠还没熏到，这人都熏到我这。好像啊。然后出来了又进去了，然后一直没出来了，等一下呢。还有这个老鼠，熏的都不出来，难搞啊！要用什么东西诱的出来的？先钓的鱼，来那今天钓的嘛。那还蛮大的。来蒸啊，这个是什么鱼？不是草鱼。草鱼啊。草鱼来蒸。做点做手工哦哈。做豆腐酿先啊。我不能忘记。你地方做。挖个洞。看你爸在搞什么？搞点技术的不？手抖别抖。什么抖嘞？这个好大块的呀。不大啊。OK。这河太远了。把它煎金黄了。扔了，跑太大了。可以了。OK。煎的嘛。没有啊，甜的吧？香煎在这里。
OK。好。准备吃饭了不？啊，那么快，鱼都还没煮。准备吃饭了啊！鱼都还没煮没有空去，没有空去。等一下去了，我带2个孩子又照顾不了，所以说就没有去，有时间再去玩啦。对，放了生粉。把这个料丝淋到里面去。OK。好，上菜。哎呀。啊，这酿豆腐，改外人。爽吗？哪一块？这叫炖豆腐酿砂锅，用砂锅酿豆腐。对啊。味道怎么样？豆腐大块了，我就没。你知道吗？好不好喝？这个葱油鸡这样煮好吃点。味道刚好。用了我夹的，鱼还没尝过。